每当有人问，如果中国大陆武力犯台，台湾几天之内就会被攻下，我常常笑着回答，台湾不一定会输，甚至有可能赢。这听起来匪夷所思，仿佛是天方夜谭，但我并非在开玩笑，因为台湾可能是全球最难被攻下的岛屿，解放军口中的3天统一只是狂妄的想象，现实远比想象复杂残酷得多。让我们一步步来揭开真相。表面看来，台湾只是中国东南沿海外海一座小岛，对岸拥有世界上数一数二的庞大军队与武器库，幅员辽阔，兵力近200万，两岸军力悬殊，仿佛一目了然。难怪一些大陆将领口出狂言，72小时内解放台湾，完成祖国统一，甚至几年前解放军中将王洪光就扬言，不到3天就能拿下台湾。但这种话每隔一阵子就听一次，台湾却依然稳如泰山。说好的3天拿下台湾，迟迟未见实现，可见中共至今不敢轻启战端，自有难言之隐。到底为什么？莫非北京只是在演戏恫吓台湾，实际上并不想打？还是因为美国插手，使得中国有所忌惮？或者台湾这座小岛其实是隐藏的钢铁堡垒，任何进犯者都将陷入泥沼？答案其实是上述种种因素的叠加。接下来我们将深入分析台湾防御的天然优势、2栖登陆作战的地域难度、全球政治格局的牵制，以及解放军自身能力的短板，带你看清这座岛为何难以攻破。首先，从地理与气候谈起，台湾天生就是一座易守难攻的要塞，它与大陆之间隔着幅员广大的台湾海峡。不要小看这条海峡，在最窄处仍有约130公里宽，相当于从北京到天津的距离，而且海象恶劣出名。一年之中，台湾海峡经常狂风巨浪，季风与台风肆虐。有经验的船长都知道，海峡有2个季风季节，大部分时间不适合大型船团横渡。如果解放军要以传统登陆作战方式进攻台湾，势必要在天气允许时出动大批2栖舰艇渡海。然而老天也帮了台湾一个忙，整年度只有2个短暂的进攻窗口期，一是在每年5月到7月之间，另一个是在10月左右。错过这2个窗口，海峡的风浪和强对流天气就足以让运输舰船颠簸难行，甚至颠覆。台风季节更是不用谈，巨浪可轻易将登陆艇拍成碎片。试想一，若大陆企图赶在美军介入前闪电攻台，却不巧遇上风雨阻扰，3天计划将瞬间成空，部队反被困在海上，进退两难。更绝妙的是台湾本身的地形，历史上多数2栖登陆作战，攻方都要寻找沙滩冲上陆地，但台湾的海岸线对进攻者极其不友好，全岛适合大规模登陆的滩头不足15处。研究指出，台湾沿海真正适合登陆的大型海滩约14处，而且每一处背后不是高山就是峭壁，或者紧邻着密集的都市建筑。换句话说，解放军能登陆的地方都像是一个个天然绞肉机。例如北部靠近台北的林口滩岸，看似一片平坦沙滩，实际上沙滩后方马上耸立观音山，左侧有阳明山，右侧是林口台地。这些高地上和山脚下布满了坚固的钢筋水泥建筑物。台湾因多台风地震，每栋楼都像是小碉堡。试想，敌军艰难涉海登上沙滩时，抬头发现前后左右都是居高临下的火力点、山腰炮阵地、海岸碉堡，甚至城市中的高楼大厦顶端都可能射出反装甲火箭与狙击弹，这将是何等绝望的画面！诺曼底登陆中让美军伤亡惨重的奥马哈海滩，不过背后是高约几十公尺的陡坡，已经够难打，而台湾的滩头后方可能是数百公尺的悬崖峭壁，更别说这14处潜在登陆点，台军早已了若指掌，统统在炮火覆盖和重重设防之下。可以说，台湾沿岸对防守一方而言真是梦寐以求的地形，对进攻一方而言却如噩梦般棘手。除了地利险阻，台湾的整体面积和人口规模也远超一般岛屿。台湾本岛东西最宽约140多公里，南北长接近400公里，面积超过36000平方公里，住着2300多万人。这不是一座荒凉的太平洋小岛，而是一个拥有高度城市化和复杂地形的现代化社会。
全岛分布着超过250座3000公尺以上的高山，中央山脉绵延南北，将岛分割，自然形成屏障。西部沿海虽有部分平原，但平原腹地又有湿地、河网和纵横的农田水渠，天然形成坦克难以驰骋的障碍。越往内陆，还要面对丘陵、密林与纵深都市。都市巷战历来是攻方噩梦，街角巷弄皆伏兵，一楼一堡垒，高楼冷枪难防，攻击者进入城市如闯迷宫，伤亡骤增。一位研究两岸军事的专家林碧莹形容道，登陆台湾只是问题的一部分，真正的挑战在后头。进入台湾后，要通过湿地、山区和人口稠密的城市，每一种环境都需要不同战术和武器，难度层层叠加。就算第一批解放军士兵冒死登上台湾土地，前方也仿佛展开一幅魔鬼地形拼图在等着他们。再来看台湾的人力和士气，或许有人会问，台湾现役部队规模远小于解放军，又多年未经实战，真能守得住吗？但别忘了，防守一方往往只要不被击溃就是胜利。台湾的常备部队约有18万至19万人，然而战时可以动员的后备力量极为可观。最坏情况下，台湾仍可动员26万名后备军人投入防卫，而若情况紧急，法规上所有具备专业技能的民间人士都可征召服役。理论上，台湾有超过200万名退役或受过基本军训的后备役男子可供征召。虽然实际能否一次动员这么多人存在变数，但至少数十万人投入抵抗是没有问题的。这意味着，中国即使登陆了1-2个师的兵力，面对的仍将是数倍于己、熟悉当地环境且为守护家园而奋战的防御者。澎湖的一位文史专家陈英俊就指出，我们的士兵都是台湾人，会为保卫家园而战，这就有差。看看乌克兰吧。他话中之意是，近年乌克兰战争证明了守军若是为自己的土地和家人奋斗，所展现的意志和战术创意会远超侵略者的预期。台湾官兵与平民同样会为自己的家园拼死相抗，这种斗志是攻方难以计算却不得不考量的重大变数。谈到乌克兰，俄乌战争给北京上了宝贵的一课。俄罗斯本以为几天内就能闪击拿下基辅，结果陷入长期苦战。一支看似弱小的守军凭借智慧和毅力，硬是顶住了强敌攻势，甚至反戈一击。更让中国决策者警醒的是，俄军的2期作战尝试根本没能成功。俄罗斯黑海舰队的旗舰莫斯科号还被乌克兰灵活运用移动飞弹发射器给击沉了。这正是小国以巧制胜的经典案例。台湾军方对此看在眼里，心中有数。只要准备足够的不对称武器，例如机动式的雄风反舰飞弹、车载多管火箭、肩扛刺针飞弹、无人机蜂群等等，就能像乌军一样打得侵略者措手不及。前台湾参谋总长李喜明上将特别强调，台湾应构筑豪猪战略，以机动快打的精准武器削弱敌军。现在台湾确实已经部署了一批机动飞弹载具和便携式飞弹，只是李上将认为还需要更多。设想一下，数十辆载满反舰飞弹的卡车分散隐蔽在海岸线背后，一旦共军船团露头，公路机动发射车立即从隧道或树林窜出，齐射饱和攻击，片刻后又转移阵地。这种打一枪换一个地方的战术，将令进攻方防不胜防。一枚飞弹击毁一艘巨舰，性价比之悬殊，足以让亲台指挥官胆寒。然而解放军若真胆敢犯台，当然不会毫无准备就让自己送死，他们势必倾全力以求速胜。在兵棋推演中，北京的最佳剧本是这样的：开战之初，以飞弹狂轰瘫痪台湾的雷达、防空系统和指挥通信，夺取制空权、制海权，同时派出特种部队奇袭台湾本岛重要机场、港口和政军中枢，力图斩首台湾领导层，瘫痪指挥链。接着大规模2期登陆部队从海上多路袭来，空降兵从天而降，在几天内夹击包围台北等关键目标，迫使台湾政府快速投降。一切听起来好像行云流水，干净利落，但实际操作上，这套6战一体的剧本每一步都暗藏风险。首先，解放军确实拥有大量导弹和火箭，可对台湾实施密集打击，但台湾也不是任人宰割的羔羊，
台湾早已建构分散的预警雷达网和防空飞弹网，高价值的战机躲进坚固山洞机库，飞弹发射车更是四处疏散，隐藏假目标，迷惑敌军。解放军飞弹雨再猛烈，也不可能在短时间内彻底摧毁台湾所有抵抗能力。而且只要战争阴影浮现，台湾很可能先发制人的采取重层阻绝行动，例如派出潜舰在中国沿岸布雷锋港，用雄风飞弹远程打击解放军集结的登陆舰队，或以巡弋飞弹攻击对岸沿海的导弹发射阵地和机场。台湾现有的雄2E、云峰等长程飞弹被视为威慑武器，一旦开战，可能用来断敌一臂。这意味着解放军不光要攻，还得防着台湾的反击。战争一开始就不是单方面的降维打击，而更像两强互相出拳，谁都挨得痛。即便导弹攻防过后，解放军试图投入特种兵奇袭台湾本岛，也是步步惊心。台湾全岛已部署紧密的监控雷达与严密防谍措施，任何大规模直升机机降、偷渡渗透都难逃侦查。而且台湾关键设施与领导要员有严密保护，不太可能像俄军空降兵突袭乌克兰机场那样轻易得手。特战小组即便一时成功登陆，也将陷于人民自卫力量和宪警单位编织的天罗地网。不要忘了，台湾民众不少人都有民防或射击训练，真到保家卫国时，街巷之内处处可能是游击队。解放军特种兵孤军深入，反而可能有去无回。最后，我们谈到真正的决战时刻，解放军的主力部队跨海登陆，这其实是整个战役中最艰巨、最决定命运的一环，也正是中共迟迟不敢轻启战端的核心原因。因为跨海登陆是公认最困难、最复杂、最危险的军事行动之一。对比历史，我们找不到一场与武统台湾完全类似的战例，它的规模和难度几乎前无古人。有人爱拿第二次世界大战的诺曼底登陆类比，但其实南台湾之战将远比诺曼底艰难。当年诺曼底是平坦的法国乡村海岸，背后少量村镇，德军守军仅5万多人，且士气平平。而台湾有1000万平民，城市密布，地形复杂，且守军斗志昂扬。诺曼底战役，盟军也付出巨大代价，一天之内投入超过15万兵力，死伤无数才站稳滩头。而攻打台湾，中共需要投入的人力物力只会有过之而无不及。那解放军大概要投入多少兵力才可能打下台湾呢？这里有一个粗略的兵棋概念，进攻方通常希望在局部保持3比1以上的人数优势，遇上复杂地形，甚至追求5比1。假设台湾全力动员有45万至50万守军，攻方理论上至少想投入150万以上部队，甚至200万才能较有把握。这个数字听起来吓人，但仔细想想并不离谱。台湾面积大，山区多，一个师几千人撒进台湾，可能连个水花都冒不起来。的确需要几十个师级以上兵团，才能在多处滩头和纵深同时展开攻势。也难怪有分析推测，中国若想全面控制整个台湾，可能得跨海运送100万到200万军力，这还没算上后续维持治安的武警和民兵。因此我们可以想见，届时解放军几乎倾国之力，陆海空火箭军全员上阵，甚至包括动员的预备役和海量民用船舶一起涌向台湾海峡。这将是何等壮观也何等危险的景象。要跨海送100万雄师可不是小事，不计其数的船只得组成舰队，其中不仅有2栖登陆舰，还可能征用货柜轮、滚装船、工程艇、渔船乃至邮轮来载人载车。解放军确实早有准备，这些年推行军民融合，要求大型商船预留改装运兵的设施，一旦下令，全中国的港口都会涌出各式船只参与运输。可是无论是军舰也好，民船也罢，船终究是脆弱的钢铁棺材，面对飞弹、鱼雷、布雷或空袭，一艘船被击沉，就可能连同上千名士兵一起葬身大海。而这条130公里的海上航路，对台湾来说形同天然靶场，海峡就是杀伤侵略军的大陷阱。台湾本岛和澎湖群岛遍布海岸雷达，敌军船团一出港就难逃监视，更何况澎湖列岛正好位于海峡中央，
上面部署有雄风反舰飞弹和各种长城炮火，可从中间拦腰伏击舰队。可以预见，解放军船团在越过海峡的第一阶段运输时，就可能遭受严重损失。哪怕他们以导弹先制压台湾沿岸火力，也不可能压制住所有机动发射车与潜伏的舰队杀手。一旦大批运兵船在海上被击沉，解放军的旅级单位可能直接覆灭于波涛之间，那将是惨绝人寰的灾难画面。北京当局能承受这种损失吗？或许有人说，中国也有强大海空军护航，可以压制台湾的反击。然而现实并非如此简单。中国海空力量虽然数量庞大，但要在台湾周边完全掌控制空制海并不容易。台湾的空军与海军虽小，但仍拥有数十艘各式军舰、上百架战机以及自制的雄风系列反舰飞弹、潜射鱼雷等杀手锏。更重要的是，解放军海军即使舰艇众多，也得面对美日等强权随时可能的介入。中国军事专家宋忠平坦言，解放台湾的最大难点在于美国可能干预，这是解放军要清除的最大障碍。事实上，美国虽未公开承诺一定出兵保卫台湾，但历任总统都暗示会采取行动。届时美军的航母战斗群、核潜艇和远程轰炸机可能在台海周边游弋待命，中共岂能不忌惮？即使撇开美军直接参战不谈，国际经济制裁也足以让北京三思。俄罗斯因侵略遭西方全面制裁，经济元气大伤，中国经济总量远高于俄国，与全球供应链深度交织，一旦动武被制裁，势必伤筋动骨。特别是台湾掌握全球先进半导体制造，战火一起，全球芯片供应中断，西方经济固然受影响，中国自己也将陷入科技黑暗期。进攻台湾几乎等于与整个现代世界为敌，这场仗代价之高，已远非单纯的军事胜负可以衡量。综上所述，我们可以看出，武统台湾并非中国君王小说里动动手指头的简单剧情，而是复杂严酷的系统工程。哪怕解放军在纸面装备上占优，也欠缺实战经验。他们自1979年对越作战以来再无经历大战，40多年来和平环境使得整整一代解放军官兵毫无实战经历，真到了炮火连天的环境下，能否发挥纸面实力还是未知数。反观台湾，虽然也多年未打仗，但他们是在自己家门口作战，背水一战更能激发斗志。而且别忘了，战争从来不只是硬体比拼，更考验人心与意志。习近平若要下令攻台，必须准备承受巨大的伤亡和国际谴责，以及可能的内部动荡风险。试问，一旦侵台行动遭遇顽强抵抗而受挫，习政权能否稳住国内舆论？中国人民能否接受成千上万的官兵长眠他乡？这些都是北京当局不得不慎重掂量的问题。李喜明上将说得好，你要让中国知道，他会蒙受巨大损失，而且即便如此，也可能无法占领台湾。只要中国认清这一点，就会明白解决台湾问题最佳办法是和平方式。因此迄今为止，我们看到北京虽然对台湾文攻武吓不断，甚至派军机军舰日夜骚扰，在2022年美国高层访台期间还搞出围岛实弹军演，但终究仍未跨出真正攻击台湾本岛的那一步。说白了，台湾是个极难啃的硬骨头，只要防卫决心不垮，国际支持不缺，中共就很难找到十拿九稳的攻台时机。美国前印太司令戴维森曾提到，2027年前后是解放军可能动武的窗口，但更多专家相信，北京除非认为外部环境和自身能力天时地利人和全部到位，否则不会轻启战端。毕竟这不是打游戏，一旦赌输，付出的可能是整个政权的存亡。习近平虽极力鼓吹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离不开统一台湾，但他也清楚这场仗凶险万分，稍有不慎就会满盘皆输。尤其在乌克兰战争后，习近平更是不敢掉以轻心，他甚至对外表示不会上美国的当，暗指美方或许巴不得中国误判开战，然后好借机围堵削弱中国。因此我们看到北京近年来一方面扩充军备，模拟封锁攻台，另一方面也对内宣称和平统一仍是首选，试图先以不战而屈人之兵的方式削弱台湾抵抗意志。总而言之，
台湾被誉为全球最难攻打的岛屿，绝非浪得虚名。这里有大海的屏障、险峻的地形、坚强的人民、现代化的防御体系，以及环环相扣的国际变数。解放军若轻率动武，将面临前所未有的复杂战场和沉重代价。当然，我们不该天真地认为台湾坚不可摧。战争没有绝对的赢家，台湾只能尽最大努力让对方赢不了。只要让中共高层认识到武力犯台几乎是踩进火坑，那么他们就会迟迟不敢贸然出手。未来局势如何发展，无人能断言，但可以确定的是，台湾的准备越充分，让侵略者付出的代价预期越高，和平的日子就能越长久。希望这座坚韧的小岛最终不必经历战火，而能在国际支持下持续屹立，成为威权大梦中最难吞下的那一块骨头。试想一下，5000架战机遮天蔽日般飞向台湾会是什么画面？光是想象天空被战机乌云盖顶，就让人不寒而栗。解放军空军号称拥有世界上数一数二多的战机数量，难道不管战术战法，只凭数量就能踩平台湾的天空吗？答案远没有这么简单。面对如此庞大的空中威胁，台湾凭什么守住自己的制空权？台湾的防空秘诀又是什么？今天我们就要一步步揭开台湾顶级防空体系的神秘面纱，同时也来聊聊以色列的防空，看看两者谁更胜一筹。首先，我们得澄清一个观念，战争不是网络游戏，兵力数字并不等于战力结局。5000架战机听起来吓人，但不可能同时全部挤在台湾上空作战。天空就这么大，一次能容纳的战机数有限，而且出勤的战机还得轮番加油、补给和维修。不妨把这5000架想成接力队，前批飞出去，后批还在地面等加油装弹。能同时在空中进行战斗的，其实只是其中一小部分而已。更何况，从中国大陆基地起飞的战机要飞越台湾海峡才能到台湾上空，中间还要耗费宝贵的油料和时间。以解放军的主力歼击机来说，多数作战半径有限，到达台湾可能只能逗留几十分钟，甚至几分钟就得折返补给。航程限制庞佛在战机脚上拴了一条链子，让他们无法长时间盘旋台湾上空为所欲为。另外，战机飞出去不是你想飞就能飞，还牵涉到飞行员体力和后勤维修。每天出动上千架次的高强度作战，战机零件损耗惊人，技师得日以继夜更换检修，飞行员也会疲劳。这就像长跑比赛，数量多固然起跑声势浩大，但能不能持久跑完全程又是另一回事。再者，就算解放军真派出压倒性的机群，也得面临协同难题，空域拥挤和通讯调度会变成噩梦。天空中上百架、上千架战机密密麻麻，一不小心就可能擦撞或误伤自家友机。要让数以千计的飞机在短时间内有序攻击，对指挥控制是巨大考验。现代空战讲求资讯整合，每架战机都要知道自己该打哪儿、避哪儿，但数量过多反而可能乱了阵脚。简而言之，5000架战机不是无敌舰队，反而可能变成一团乱麻。最后我们也别忘了，这5000架战机的构成参差不齐，并非清一色先进战机。解放军空军虽然总数庞大，但其中有不少老旧机型，比如歼7、歼8这类上世纪的产物。这些老飞机即使凑数上场，在台湾现代化防空网面前也是送分题，甚至可能当诱饵都派不上用场。而真正先进的歼20隐形战机、歼10C、歼16等，再怎么多也有极限，不可能一下子冒出成百上千架。能投入对台第一线的现代战机数量，其实比起传闻的5000架要少得多。所以别被5000这个数字吓倒，战场态势远比单纯数字游戏复杂。面对可能来袭的庞大机群和密集导弹雨，台湾早已建构起一套层层防护的防空天罗地网。这其中既有向美国购买的尖端装备，也有自行研发的国之重器。首先登场的是鼎鼎大名的爱国者飞弹，台湾部署的是爱国者2型和爱国者3型，尤其是爱国者3型 Patriot Pack 3是目前世界上数一数二的防空飞弹拦截系统。它专治各种飞弹飞机，特别拿手拦截高速来袭的弹道导弹。爱国者飞弹就像空中的盾牌，一旦侦测到敌方导弹来袭，
便会以每秒数公里的高速反向撞上去，把敌人的弹头在空中打成碎片。有人形容这叫飞弹打飞弹，就像用子弹去撞子弹，难度极高。但台湾就是有这样的绝活。值得一提的是，台湾近年向美国增购了爱国者3型增程版飞弹，这种最新型的爱国者飞弹射程更远，射高更高。一般爱国者3型拦截弹道的高度大约20多公里，而增程型一口气提高到将近50至60公里高的大气层边缘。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解放军射来的短程弹道飞弹还在半途高空，就可能被爱国者拦腰斩断，离台湾本岛还远着呢，就变成天女散花。当然，爱国者也能对付敌方战机，尤其是高价值的轰炸机或预警机，只要他们飞到爱国者的射程内，也难逃一劫。不过，爱国者飞弹也有它的局限，它采用固定仰角发射，发射架通常朝向预定威胁方向，覆盖角度是扇形而非圆形。简单说，爱国者就像拿着盾牌向前防御，正面防护力惊人，但两侧和背后需要别的系统补位。所以台湾并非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这时候就轮到国产的天弓系列防空飞弹出场了。天弓1型、2型、3型，家族成员一字排开，各有分工。其中天弓3型是最先进的款式，被称为天空之弓。它采用垂直冷发射，可以360度无死角地攻击目标，等于在地面布下一根能旋转的长矛，敌机无论从哪个方向来都戳得到。天弓3型的性能一点也不逊色于爱国者。官方资料透露，它最远射程可达200公里，最高拦截高度50公里以上，拦截速度高达7马赫。这些数字可能有点抽象，我们换个说法，如果把台湾比作一座刺猬岛，天弓飞弹就是遍布全岛的尖刺，任何飞到台湾上空的敌机导弹都可能被这些尖刺刺中。天弓系列能拦截战斗机、直升机、巡航导弹，甚至可拦截对方射来的反辐射导弹、专打雷达的飞弹。由于天弓可以全向发射，它通常与爱国者搭配部署，爱国者负责主要威胁方向的中高空目标，天弓则守住其他角度与中低空漏洞。两种飞弹一合作，几乎织成一个无懈可击的防空罩。除了爱国者和天弓这两大支柱，台湾的防空体系还有其他利器，例如陆基的短程防空导弹和高射炮，专门拦截漏网之鱼和低空近距离目标，像是野战部队装备的复仇者飞弹发射车，装载刺针飞弹或者天兵炮车等，可以对付贴地飞行的武装直升机或无人机。此外，台湾的海军军舰上也装有防空飞弹，例如标准2型舰对空飞弹，必要时海峡上的军舰也能提供一道防空火网，与陆基防空形成海空联防。整体而言，台湾大大小小防空武器数以千计，有统计指出，台湾防空飞弹数量约有数千枚之多，密集程度居世界前列。难怪有人把台湾比喻为防空密度全球第2的国家，仅次于以色列。如此密如箭林弹雨的防空网，就算有再多战机闯进来，也是九死一生。防空作战，看不见就打不着，要拦截高速来袭的飞机和飞弹，首先得及早发现目标。台湾在预警探测上可是一点也不马虎，甚至可以说具备亚洲数1数2的千里眼。这双千里眼指的就是乐山雷达站。乐山雷达座落在新竹县的高山上，被昵称为乐山大佛或者东亚之眼。它其实是一座巨型相控阵雷达，由美国雷神公司打造，专门提供远程预警。乐山雷达的功力有多强？据透露，对于雷达截面积10平方公尺，也就是相当于一架大型飞机或飞弹的目标，它的侦测距离高达5000公里。对于较小的战术弹头目标，侦测距离也有1500公里以上。换句话说，在乐山雷达眼中，整个东亚上空有什么风吹草动都难逃法眼。不管是远在1000公里外的导弹发射，还是临近海域的战机起飞，它都能及早发现并通知台湾3军提高戒备。举个实际例子，2012年底北韩试射远程火箭时，台湾的乐山雷达比日本还早2分钟捕捉到飞行轨迹，抢先掌握了这颗火箭的动向。2分钟在平时眨眼即过，但对导弹预警而言却是宝贵无比的反应时间。多出的黄金几分钟足以让防空部队从容不迫地把拦截飞弹推上发射架。
战机也能紧急升空戒备。可以说，乐山雷达替台湾防空撑起了预警早钟，让国军不会被打个措手不及。除了乐山这只巨眼，台湾还布建了绵密的雷达网路和空中预警机队伍，全岛各地，包括沿海和山顶，都分布着各式防空雷达站，形成多层次的监视网。有些雷达专司远程高空搜索，有些负责低空补盲，哪怕敌人贴着海平面偷袭，台湾的雷达也力求不留死角。同时，台湾空军拥有数架 E2K 空中预警机，绰号空中眼睛。这些预警机平时不声不响地停在基地，但战时会飞上高空巡弋，以鸟瞰视角俯视整个台海战场。空中预警机的好处在于它机动灵活，不怕固定雷达站可能被摧毁，即使地面雷达受干扰或受损，天空中的预警机依然能接力探测并指挥作战。有了雷达眼睛，还需要畅通的大脑神经才能反应。台湾的防空指挥系统多年来与美军体系接轨，建立了现代化的防空自动化指管通情系统。一旦侦测到来袭目标，资讯会在瞬间传遍三军，各防空单位的电脑屏幕上都会显示出敌人轨迹。防空指挥中心可以迅速判断威胁优先级，指派哪个单位去拦截哪个目标。例如高空高速的弹道导弹就交给爱国者3型，中低空飞行的战机则由天宫或战斗机去对付。如果有漏网之鱼闯入近距离，高射炮和短程导弹再补上一刀。这种自动化整合指挥大大提高了反应速度，也避免各单位各打各的乱成一团。当然，现代战场还充满着电子讯号的对抗，电子战是看不见硝烟的无形战场。解放军拥有强大的电子干扰能力，战时势必会对台湾的雷达通信进行干扰压制。但是台湾早有准备，采取各种抗干扰措施，让自己的雷达不那么容易被弄瞎。例如雷达频率可以跳变，不给对手锁定的机会，通信系统有多重备援，加密又有限备波，让干扰效果大打折扣。台湾军方也组建了电子战部队，装备各式干扰器，能够对来袭的敌机导弹进行反制。想象一下，解放军战机飞到台湾上空，突然发现雷达荧幕上一片雪花或满是假目标，导引头被干扰的找不到真正的台湾基地，这就是电子战带来的效果。甚至台湾可能出动干扰无人机，飞到敌方编队附近发射强力电磁噪音，迫使对手雷达失灵。总之，在电波看不见的维度，双方也是暗潮汹涌，台湾不会坐以待毙。除了装备与技术，台湾独特的地理环境本身就是防御上的一张王牌。翻开地图可以看到，台湾是一座长条形岛屿，中央有一整条绵延的高山山脉，东岸山势尤其险峻，直逼海岸。这种地形对防空作战意义重大。首先，中央山脉就像一道天然屏障，把岛分成东西两侧，西部面向台湾海峡，是主要威胁方向，东部背向太平洋。由于有高山阻隔，等于天然的后方基地，许多台湾空军的重要设施都建在山后东岸，例如花莲、台东的空军基地就依山傍海，战机可以藏身山洞，必要时出其不意从东部起飞，绕回去迎敌。解放军的飞弹和战机要攻击东岸基地，得绕过或飞越中央山脉，增加了距离和难度。就算飞弹打得到，山里还有坚固的地下掩体提供额外保护。说到地下掩体，台湾在这方面可是下了苦功。早在过去几十年，台湾就借鉴瑞士等国经验，投入巨资把部分空军基地建成地下要塞。最有名的例子就是花莲的嘉山基地。嘉山基地几乎挖空一座山来藏飞机，据称里头可容纳上百架战机。从外头看只是山壁一扇扇不起眼的巨门，一旦战争爆发，大门打开，战机就能从山腹中划出跑道，迅速起飞。敌人的炸弹就算把外头跑道炸出坑洞，山洞里的飞机依然安然无恙，待跑道快速修复或启用备用跑道，又能重新升空作战。这种山洞机库让解放军很头痛，因为难以彻底摧毁台湾的空中力量。美军专家也曾感叹，台湾的战机就像钻进山里的老鹰，想一网打尽几乎不可能。除了藏飞机，台湾的关键雷达指挥中心也躲在山里面，例如横山指挥所，据说是一座深藏在大屯山岩层中的地下指挥中心。
被称为台湾的松鼠山洞版五角大楼。这些设施经过特殊加固，顶上就是几十公尺厚的花岗岩，就算外面炮弹如雨，里面照样运筹帷幄。不仅如此，台湾遍布山区的军事基地还常常伪装成普通的农舍、工厂模样，或者利用山谷地形隐蔽，敌军飞行员肉眼很难判别目标真假，就算卫星照片也未必看得出门道。因此解放军就算飞临台湾上空，面对的是一个处处是陷阱、处处是堡垒的陌生岛屿，稍有不慎就扑了个空。台湾的地形优势还不止山，多山的地貌也造就了许多曲折的小河溪谷和开阔的平原公路。战时如果主要机场跑道被毁，台湾早有公路战备跑道可供战机起降。是的，你没看错，高速公路摇身一变也能当机场。台湾从上世纪就规划了多条笔直加强的公路路段作备用跑道，一到危急时刻，只要把中间分隔岛拆除，清理路面杂物，战斗机就能直接降落公路加油、挂弹，再从公路上起飞投入战斗。这样的演练，台湾已经做过好几次，包括嘉义民雄、彰化园林、台南麻豆、仁德，甚至屏东佳东等地段，都成功让 F-16、幻象2000经国号战机甚至 E-2K 预警机公路上起降过。试想，敌人千辛万苦炸毁了空军基地的跑道，结果台湾飞行员转头就把高速公路当跑道继续作业，这种打不死的小强韧性绝对会让对手抓狂。由此可见，台湾凭借山高路广，练就了一身见招拆招的本领。山里能藏，马路能飞，基地还能多点开花，分散部署。这种弹性让解放军无法一击毙命地瘫痪台湾防空。每当敌人以为拔除了台湾的眼睛或折断了台湾的翅膀，往往才发现真正的实力还藏在下一个山头后。或许有人会问，好吧，台湾防空看起来层层设防，但真遇到铺天盖地的大空袭，究竟能守多久？我们不妨脑补一场剧本，看看台湾可能如何应对解放军的大规模空中打击。第一波攻击多半从飞弹开始。某日清晨，数十枚甚至上百枚弹道飞弹突然从对岸呼啸升空，直奔台湾的雷达站和空军基地。早已整个带弹的乐山雷达瞬间发出警报，爱国者和天宫阵地火速启动。只见防空飞弹拖着长长尾焰冲向高空，去迎击那些来袭的弹道飞弹。一场看不见的高空碰撞随即展开，10几公里、20公里、30公里的高空中，爱国者3型精准撞毁对方的弹头，引发一团团闪光和残片。天宫3型也不甘示弱，在大气层边缘将目标引爆。当然，敌人的攻击密度极高，不可能100%拦截，仍有部分导弹突破防线，在台湾岛上炸出火球。几座次要雷达站中弹失联，部分机场跑道被炸出弹坑。第一轮打击过后，台湾的地面雷达网出现一些空白，一些战机暂时失去了跑道可用，看似形势不妙。但是紧接着，台湾的备援方案立刻展开。首先，空中预警机接管了探测任务，几架 E-2K 预警机早在导弹来袭前就已经升空，在安全空域盘旋。现在它们发挥作用，把天空重新照亮。预警机将敌方后续波次的攻击机群位置通报给空军。接着，公路战备跑道开启，工程单位火速清理之前准备好的高速公路路段，不到半小时，临时跑道就待命完毕。一批存活的战机迅速转场，在公路上升空。与此同时，各空军基地的损管人员也以最快速度修补跑道上的弹坑，很多机场几小时内就恢复起降能力。第二波攻击紧随而至，这回是解放军派出混编机群歼10、歼16战机护航着轰炸机和歼轰机，试图突袭台湾重要目标。他们兵分多路，有的从北部切入，有的绕到南部海域，试图从缺口钻进来。面对多路来犯之敌，台湾防空系统启动自动分配目标模式。北部来袭的一批刚跨越海峡中线，立刻遭到早已埋伏的爱国者与天宫飞弹齐射，几架飞在前面的歼击机闪避不及，被飞来的防空飞弹当空残骸坠入海中。其他敌机见势不妙，急忙降低高度贴海飞行，企图躲过雷达。然后他们赫然发现，海峡上竟然有台湾的基隆级驱逐舰在游弋，舰上的相控阵雷达早就锁定了贴海飞行的目标。一串标准2型防空飞弹从军舰上飞出，
直扑低空掠海的轰炸机群。几架轰6轰炸机被拦腰击中，丢下尚未投出的炸弹就坠海沉没。然而，南路来袭的敌机此刻绕过台湾南端，试图从后方攻击东部的空军基地，这一路避开了大部分地面防空阵地，眼看快要抵近花莲外海。然而，隐藏在山区的台湾战斗机奇袭队发挥了作用。原来早有一支台湾的 IDF 金国号战机中队藏匿在东部山谷简易机场，避过了导弹攻击，刚刚从战备跑道起飞，绕到敌机后方。在预警机指引下，这群金国号撇开雷达静默，静悄悄贴着山谷超低空飞行，直到敌机背后突然跳起。等歼十们发现雷达警告，台湾战机的空对空飞弹已经呼啸而至，几团火光炸亮天空，敌编队陷入混乱，被迫扔掉挂载的炸弹，匆忙应战。此时台湾金国号战机采取打了就跑战术，不恋战，发射完飞弹立即再次钻回山区掩护。在敌机阵型大乱之际，山顶上的防空炮和近程飞弹阵地也现身了。原本关机隐蔽的一些小型防空雷达此刻突然开机，导引着天空卫士飞弹、刺针飞弹对准漏网的敌机发射。霎时间，南部天空炮火密集，几架挨了肩射飞弹的敌军战机冒着黑烟坠落，其余连忙逃离台湾东部空域。第三波攻击也许还会来，但经过前2轮，解放军空军的损失和疲惫与日俱增，而台湾的防空网仍然没有被撕开决定性口子。短短数小时内，解放军可能折损了数十架各型飞机。更糟的是，直到此刻，他们仍未能确保制空权。天上还有台湾的预警机在引导，地面还不断有飞弹升空。解放军不得不开始放慢节奏，重新评估战场形势。此时，台湾也不会干等着挨打，很可能已经启动反击措施。例如，台湾部署的雄风2翼型巡弋飞弹可能悄悄朝对岸发射，瞄准敌军沿海的雷达站、导弹阵地和机场，让解放军前线部队自身难保。同时，台湾的资讯战单位也可能对敌方的指挥网络发动网络攻击，干扰他们的通讯和情报。四面八方的压力加起来，解放军就算家大业大，此时也必须慎重考虑是否继续强攻。透过这个模拟剧本可以看出，台湾面对大规模空袭并非束手无策，而是有一整套抗击恢复反击的流程。在猛烈攻势下，防空网可能会部分受损，但不会整体瘫痪。台湾有各种预备方案让战力迅速恢复，然后抓紧时机对攻击方施加反制。这正是台湾防空体系的高明之处，弹性、韧性加上精准的杀伤力，让进攻方无法轻易得手。谈了这么多台湾的防空利器，不禁让人想起另一个以防空闻名的国家——以色列。以色列和台湾有不少相似之处，国土不大，四面危机，常年处在战争威胁之下，因此都发展出世界顶尖的防空系统。那么，若比较台湾与以色列的防空能力，谁更强一些呢？先说以色列的防空特色。以色列被称作世界上防空最严密的国家之一，其招牌是多层次的导弹防御网。最低层对付短程火箭弹和迫击炮弹有铁穹防御系统。铁穹堪称以色列的明星，它的小型拦截弹专打几公里到数十公里内的火箭弹，经常在加萨上空表演空中爆花，一次冲上去拦下对方简易火箭，成功率相当高。中间一层，以色列有大卫弹弓系统，拦截中程较高速的目标，例如射程几百公里的重型火箭和巡弋飞弹。再往上，高空远程则有箭式反导弹系列，专门拦截伊朗那种射程上千公里的弹道导弹。此外，以色列也装备了美制爱国者飞弹，作为高空防空和导弹拦截的补充。一套铁穹，一套大卫弹弓，再加剑2、剑3，组成了固若金汤的盾牌，几乎可以说从地表到大气层都有拦截者把守。最近以色列更研制出铁束雷射防御系统，想用高能雷射光束来击落极短程目标，降低拦截成本。听起来就像科幻电影，但以色列确实走在世界前沿。反观台湾的防空体系，其实也有类似的多层思维，但因应的威胁类型不同，配置上有所差异。台湾面对的主要是大规模现代化军事打击，包括大量先进战机、长程弹道飞弹和巡弋飞弹等，而不像以色列那样
每天要拦截成百上千枚土制火箭弹，这导致台湾的防空更侧重于中远程大威胁的对抗，比如爱国者3型和天宫3型，对标的是敌方战机和弹道导弹，相当于以色列的系统和爱国者，属于高空层。台湾也部署了相当数量的中低空防空，如天宫1、2型以及海军的标准2型，对应飞机和导弹目标，类似以色列的大卫弹弓层级。不过在短程近距离这一块，台湾目前相对欠缺类似铁穹那样专打火箭弹的小型拦截系统，毕竟台湾日常不会遭遇数公里外打一排火箭弹的情境，两岸相隔的海峡距离远远超过火箭弹射程，因此台湾过去没有迫切发展铁穹这种武器。但近年来，考量解放军可能动用远程火箭炮和自杀无人机齐射饱和攻击台湾的机场雷达等要害目标，台湾也开始研发低成本拦截手段，例如上文提到的雷射炮计划和改良型高射炮弹药等，就是试图填补短程防御的最后一块拼图。综合来看，以色列的防空系统在实战经验和密集分层上有明显优势，毕竟铁穹和剑士都经过多次实战考验，在实弹交锋中验证了性能，让全世界都看到以色列拦截火箭如同切瓜。台湾则因为多年未经实战，许多防空系统只是透过演习和模拟测试，但缺乏实战战绩可供宣传。然而这并不代表台湾的防空较弱，事实上，台湾的防空体系设计是针对大国正规军作战，技术水准相当高。例如台湾自行研发的天宫3型，其性能已接近美国爱国者2型，某些方面甚至更灵活。再如乐山长城预警雷达，连美日都要仰赖其提供情报。台湾与以色列可以说是各有所长，以色列善于拦截零星但频繁的中小型威胁，胜在反应迅速，密不透风。台湾则强于应对高强度大规模空袭，注重整体协调、纵深防御和持久作战。两国的国情和敌情不同，战略布局也不同，很难直接说谁的防空更强。如果硬要比较，不妨这样想，以色列的防空像一把瑞士刀，每一层都有精巧工具应付特定威胁。台湾的防空更像一柄重剑，锋利而结实，专为迎战巨龙而锻造。真要论全面战争环境下的生存力，台湾面对的是可能持续数周的大国攻击，考验的是整个国家的整体防御韧性，而以色列面对的是周期性爆发的区域冲突，强调的是快速制止威胁并立即反制。因此谁弱，很大程度取决于对比的标准。但可以肯定的是，两国都站在世界防空技术与战术的前列，都有让对手闻风丧胆的本事。在讨论空中力量的同时，我们必须强调，台湾海战从来不会只是单纯的空战，夺取制空权固然重要，但台湾的防御体系是海、空、陆、网电、民防多方面一体的立体防御。简单说，空中的打击和防守只是其中一环，还有其他环节密切配合，才能真正守护岛屿安全。首先是海空联防，台湾四面环海，如果解放军想攻台，必定伴随海上封锁和登陆企图，因此台湾海军和空军的合作至关重要。海军的舰艇不仅要提防敌方舰队和运输船团，还要协助防空，像之前模拟中提到的军舰发射防空飞弹，就是海空联防的体现。反之，空军争取的局部制空也保护了海上的己方舰艇，使他们能发挥战力。台湾还部署有强大的岸置反舰飞弹，如雄风系列，这些也需要在一定制空情况下运作。同时，空军的反舰战机如 F-16 挂载鱼叉飞弹，也能在空战鱼峡对敌舰进行打击。海空军彼此火力互相支援，才能对解放军形成多重威胁。如果解放军空军忙于闪避台湾飞弹，同时他们的登陆舰队又遭到反舰飞弹袭击，进退失据，就无法顺利执行登陆作战。这其实是台湾防卫战略的精髓，不求在单一领域决胜，但求以联合效果拖垮对手。其次是网络与电磁作战。现代战争强调置资讯权，攻防双方都会极力瘫痪对方的通讯网络、雷达、电力等系统。台湾深知自己的劣势是在网络战可能被对岸网军攻击，例如瘫痪关键指挥系统或破坏公共设施运作，
因此平时就加强了网络安全演练，战时也准备了备援通讯方案，包括卫星通讯、短波电台、缆线备份等等。一旦主通讯网被网攻，备用系统会迅速切换，确保军令传达不中断。同样地，台湾也会运用电子侦察和网络攻击反击对手，削弱解放军的指挥协调能力。比如战时可能派特种部队或透过无人机对敌方前线雷达站进行干扰，网军同时对敌军后方物流系统下手，搞乱他们的调度。这些看不见的攻防虽然不如真刀真枪那么直观，却极大地影响着战场走向。最后也是最重要的，是全民防卫意志与民防体系。台湾和以色列一样，小国生存不易，因此全民国防观念相对强。以色列有全民皆兵的征兵制和随时可动员的后备军，台湾近年来也在强化后备动员，建立常备军、后备部队双层架构。一旦战事爆发，台湾的后备部队和民防组织将投入维持社会运作、协助救灾和支援军事行动的工作。各城市平时都有防空演习，如万安演习，居民演练如何避难、疏散、伤患救护等。台湾也早已将许多地下室、停车场、捷运站设计成防空避难所的一部分，分布在各地。这意味着当敌方导弹落下时，多数平民可以找到遮蔽处，大大降低伤亡和恐慌。民心士气是防御战争中最重要但最容易被忽视的环节。台湾过去几十年的演习和教育，就是为了在战时保持社会的基本运转，不至于因空袭而陷入混乱。只要内部不乱，前线官兵就没有后顾之忧，可以更专注地抗敌。而一旦台湾社会展现出团结与抗打击的韧性，解放军想透过狂轰滥炸来逼台湾就范的企图就难以得逞。综上所述，台湾的防空作战并不是孤立存在的，它和海上的拒止作战、地面的滩岸防御、后方的民防救援、网电战场的角力等融合成一体。这种全方位立体防御构筑出一道道复合屏障，层层消耗并阻滞进犯之敌。夺取制空权只是第一步，而台湾已经准备好让对手每走一步付出高昂代价。解放军就算空中优势再明显，也无法在其他领域如入无人之境。反之，只要台湾在任意领域撑住并反制，敌方的战略企图就难以实现。这也是为何很多军事专家反复强调，攻台行动将会是极为复杂且艰巨的系统战，不是飞机多就行，不是导弹多就赢，而是考验国力、军力、民心的全面角逐。回到最初的问题，为什么5000架战机都夺取不了台湾制空权？因为台湾早已不是当年那座任人拿着钢刀就能砍瓜切菜的小岛，而是一只武装到牙齿的刺猬。从爱国者、天宫飞弹编织的高空火网，到乐山雷达、预警机构筑的情报屏障，再到山洞机堡、公路跑道提供的韧性生存力，台湾的防空体系可谓世界顶级。这套体系并非铁板一块，但胜在灵活多层，有点像现代版的烽火台加城堡群，打一座还有下一座，总有后手等着侵略者。至于台湾与以色列两国谁的防空更强，我们看到了各自不同的侧重领域。以色列因应中东环境，打造了密不透风的小盾牌，台湾面对台海压力，祭出了能挡巨龙的长矛阵。两者其实难分高下，各有千秋，但有一点是共同的，当敌人来犯时，无论是台湾还是以色列，都有能力让对手付出沉重代价。5000架战机也好，数千枚火箭也罢，真正落到实战，考验的不仅是攻方的武力，更是守方的智慧与意志。希望永远不会有那么一天，需要台湾和以色列这些精心准备的防空系统在实战中一较高下，因为一旦走到那一步，代表的将是可怕的。但正因为备战才能避战，台湾辛苦建立的这顶钢铁伞，正是为了让对手知难而退，不敢轻启战端。当我们回顾这些年台湾投入的心血，不难明白，守护家园的天空需要的不仅是勇气，更是科技、策略和坚定的信念。台湾的防空能力世界顶级，这不是什么神话，而是无数人日夜努力的成果。也唯有如此，才能在风雨欲来的环境中，给予全体人民一份珍贵的安全感与底气。制空权之争从来不是简单的数字比拼，而是一场立体的斗智斗力较量，而台湾早已为此准备好了。
70年过去了，中国大陆为什么迟迟没有对台湾采取武力统一的行动？这个问题让无数人感到好奇。明明中国的军事实力今非昔比，为何还在按兵不动？难道是因为害怕美国的干预，还是担心战争付出的代价太高？又或者中国另有一盘更大的棋局在布局？众说纷纭之际，一位美国专家的一句话却似乎道破了其中的真相，让听到的人都不禁为之一惊，全场哑口无言。这句话究竟是什么？背后又揭示了怎样的深层逻辑？本期视频我们就将以轻松有趣的方式抽丝剥茧地探讨这个充满悬念的问题，从历史脉络到军事战略，从中美关系到国际压力，再到中国内部的各种变数，我们将全面解析70年来中国为何迟迟未对台湾动武，以及那位美国专家到底说了什么一语中的，让我们一探究竟。要回答中国为何迟迟不对台动武，首先得把目光拉回70多年前的历史现场。1949年，国共内战尘埃落定，中国大陆由中国共产党建立了中华人民共和国，而战败的国民党政权退守台湾。当时毛泽东领导的北京当局原本计划在完成大陆解放后乘胜追击解放台湾，然而历史往往充满变数。就在此时，朝鲜半岛爆发了战争。1950年6月，朝鲜战争骤然爆发，美国第7舰队随即开入台湾海峡。美国的直接介入使解放军原本准备渡海攻台的计划被迫终止。对于刚成立的新中国来说，这无异于煮熟的鸭子飞了。由于当时解放军海军力量薄弱，仅有从国民党接收的少量舰艇，无力与强大的美军舰队抗衡。美国的插手让台湾问题被搁置下来，成为一个遗留至今的难题。战火随着朝鲜停战于1953年逐渐熄灭，但台海局势并未因此平静。1954年至1955年，两岸在台湾海峡爆发了第一次危机，解放军炮击金门、马祖等离岛，试图施压驻台美军。然而美国不但没有后退，反而与台湾当局于1955年签署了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公开将台湾纳入美国的防御圈。面对美台同盟的成型，北京只能暂时按下统一台湾的急迫念头。1958年，解放军再次炮击金门，发动了第二次台海危机，试探美国的底线。但美国照旧派舰队护航支援台湾，结果双方陷入炮击与停火交替的拉锯战，仍未能撼动台湾本岛分毫。此后整个1960年代，中国大陆自身经历了大跃进和文化大革命等内乱动荡，无暇顾及台湾。同一时期，美国则持续援助台湾军备，使台湾的防御更加固若金汤。武力统一台湾这件事暂时被历史搁置在一旁，转折出现在1970年代，国际格局发生巨变，中美关系开始解冻。1971年，中华人民共和国取代台湾在联合国的席位。1972年，尼克松访华，中美走向缓和。这时北京发现，不战而使台湾孤立的外交战线或许更有效。1979年，中美正式建交，美国撤销与台湾的外交关系，并终止共同防御条约，看似给了中国武统台湾的绝佳良机。出人意料的是，北京并未趁机动武，反而在同一年对越南发动了一场对越自卫反击战，对台湾则改采和平统一的方针，提出一国两制的构想，希望以和平方式实现国家统一。进入1980年代，海峡两岸都在调整策略，中国大陆忙于改革开放，经济腾飞，无暇兴兵动武，更倾向于创造和平发展的环境。台湾方面则在蒋经国领导下逐渐开放社会，双方在1987年开启老兵返乡探亲，出现了几十年来首次的民间交流，武力冲突似乎渐行渐远。然而统一的问题并未解决，只是被搁置下来等待时机。1990年代，台湾经历民主化浪潮，本土意识和台独声浪日渐增强。1995年，台湾领导人李登辉访问美国，引发北京强烈不满。次年演变为1996年台海导弹危机，解放军在台湾附近海域试射导弹，试图恐吓选民不要支持李登辉。然而美国总统克林顿派出2个航母战斗群驶向台湾附近海域，为台湾壮胆护航。这一举动再次警示北京，美国依然是横亘在武统道路上的最大障碍。当时中国军力与美国差距悬殊，
只能眼睁睁看着台湾首次民选领导人就任，却无可奈何。进入21世纪，两岸关系起起伏伏。2000年，民进党候选人陈水扁当选台湾领导人，首次结束国民党长期执政，引发大陆高度警惕。面对陈水扁提出的公投、一边一国等主张，北京在2005年通过反分裂国家法，明确将防独作为动武理由，但仍强调和平统一为首选。即便如此，严正警告，解放军依旧没有越过海峡半步。期间，美国对台军售和军事协助一刻未停，使北京对台动武更加投鼠忌器。2008年以后，国民党马英九执政8年，两岸关系相对缓和，北京更加没有理由诉诸武力，两岸交流热络，经济关系密切，但政治分歧依旧存在。2016年，民进党蔡英文上台，拒绝承认9·2共识，两岸官方联系中断，台海紧张再次升级。大陆开始在台湾周边加强军事演训，如战机巡航、绕岛、军舰巡弋等，武力威慑的姿态明显提高。然而，即便局势剑拔弩张，解放军依然没有真正跨出进攻台湾的实质一步。2019年，习近平在纪念《告台湾同胞书》发表40周年大会上强硬表态，祖国必须统一，也必然统一，并强调绝不承诺放弃使用武力。这番讲话引发外界对北京可能加速统一步伐的猜测。然而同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结果由主张对抗北京的蔡英文获胜，北京的武统计划再度被迫按下暂停键。2022年8月，美国政要佩洛西访问台湾，使两岸关系跌至冰点。北京随即在台海展开了史无前例的大规模军事演习，短暂对台湾形成海空包围态势。许多人担心这会成为战争的序幕。然而演习过后，解放军仍然选择偃旗息鼓，并未趁机发动真正的攻击。纵观70多年的历史，我们可以看到，早期中国大陆对台湾动武是心有余而力不足，随后又因为国际局势和自身战略调整，将统一大业延后。一方面有外部强权的干预，另一方面也有内部优先顺序的考量。历史脉络清晰地展示出，北京并非没有机会或理由对台动武，而是在每个关键节点都选择了暂缓。这就引出一个更耐人寻味的问题，即便如今解放军军力早已今非昔比，中国为何还是选择隐忍不发？到底是怎样的军事与战略考量，让北京迟迟未按下武力进攻的扳机？纯粹从军事角度看，攻打台湾绝非易事。虽然解放军近年来装备突飞猛进，但要跨越台湾海峡实施登陆作战，难度之大可想而知。历史上2栖登陆被公认为最复杂危险的军事行动之一，需要制空权、制海权、庞大的登陆舰船队和后勤补给线。台湾海峡最窄处也有130多公里宽，这段海面一旦开战，将布满导弹与鱼雷，对渡海部队来说宛如地狱之旅。即便成功登上海岸，等待登陆部队的还有台湾崎岖的地形和坚固的防御工事。台湾西部适合大规模登陆的滩头并不多，防守方可以早早预测登陆地点并严阵以待。一旦解放军在登陆初期受挫，被逐回海中，战局将急转直下，对北京来说几乎是不可承受的失败。就算解放军成功在台湾站稳脚跟，战斗也远未结束。台湾面积不大，却人口密集，城市众多，街道巷战将极为惨烈。解放军若一路打到台北，势必面临巨大的伤亡和对城市的严重破坏。对于号称要解放台湾的中国来说，如果最终变成对台湾人民造成重大伤亡和家园毁灭，政治上也将面临巨大压力，更不用说战争本身变幻莫测。现代战争中，武器再先进也无法保证零失误，一次关键性的判断错误或意外事件都可能让攻方功亏一篑。北京高层深知军事行动的风险，从古代兵法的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到现代战略的谨慎原则，都说明除非万全准备，否则决策者不会轻易发动大规模战争。此外，台湾方面也不会坐以待毙。台军虽无法与解放军整体实力相比，但数十年来，他们积极加强不对称作战能力，发展了大量用于抵御解放军登陆的武器和战术，例如布设海底水雷、反舰导弹、机动火箭炮和防空导弹等，以期在敌军渡海和抢滩时予以重创。
加上台湾多山多丘陵的地形适合游击抵抗，一旦解放军陷入长期占领作战，台湾军民完全可能进行顽强抵抗，使战争演变为旷日持久的泥潭，这也是北京不愿见到的局面。总之，从军事和战略角度权衡，尽管解放军拥有压倒性的兵力装备优势，但攻台作战的高难度和高风险无疑让北京心存顾虑。中国历来的军事哲学讲求谋定而后动，追求在有绝对把握时才行动。与其贸然开战承受巨大损失，不如先声夺人，以实力威慑和拖延策略来削弱对手。这种算计背后还有一个更关键的外部因素，始终制约着北京，那就是美国的存在。如果说解放军自己的评估会让北京对动武三思，那么美国的存在则是更为直接的下阻力量。自台湾问题形成以来，美国始终是左右台海局势的关键外部玩家。早在朝鲜战争时期，美国就出兵阻止了中国解放台湾的行动。此后几十年，美国虽然在1979年与北京建交并退出台湾，但很快通过《台湾关系法》单方面声明，继续对台湾的安全和防务给予支持。简而言之，美国一直扮演着台湾保护伞的角色。北京十分清楚，一旦对台发动武力攻势，美国极有可能军事介入。尤其是近年来，美国多位高层官员公开表态，若大陆进攻台湾，美国将予以防卫。这种半明半暗的安全承诺，使北京在筹划任何对台武力行动时，都不能不把美国算进来。如果中国与台湾发生冲突，那几乎意味着要与当今世界头号军事强国正面交锋，这是北京绝对不愿轻启的可怕前景。美国拥有强大的海空军远征能力，环太平洋地区部署了多个军事基地和盟友。冲突爆发时，美军的航母战斗群、核潜艇、战斗机群将可能直扑台海。此外，美国的盟友也可能介入。日本与台湾地理相近，且与美国有安保同盟。一旦台海开战，日本很可能在后勤、情报甚至直接军事上给予支援，以保护自身安全。澳大利亚等国也可能在某种程度上响应美国的行动。届时，中国将不得不同时面对多国联军的围攻，其风险和难度远超单挑台湾。更何况，美国还有核武器作为最后威慑。即便各方都不愿意把冲突升级到核层面，但核大国之间爆发热战的危险性始终挥之不去。即使不考虑最极端的情况，哪怕只进行一场常规战争，中国的经济命脉沿海地区也会暴露在美军远程精确打击之下。中国改革开放数十年的发展成果可能毁于一旦。中共领导层深谙，和美国打一场大仗将是灾难性的。因此，在没有把握能让美国袖手旁观之前，贸然对台湾动武，无异于引火烧身。可以说，美国的介入可能性是北京在台湾问题上最主要的顾虑之一。为了降低这一威胁，中国一方面奋力提升军备，发展了如东风系列反舰弹道导弹等航母杀手，试图下阻美军介入；另一方面也通过外交手段不断警告美国不要管过头。然而，美军也在积极强化亚太部署，确保有能力干预台海局势。这个大国间的博弈使得台湾问题更为复杂化。总归一点，在中美两国综合国力尚未出现明显逆转之前，中国对台动武始终意味着与美国直接对抗。这一道高风险红线让北京不得不慎之又慎。除了美国的直接军事威慑外，国际社会整体的反应和压力也是北京不得不考虑的重要因素。现代战争往往不仅是交战双方的事，更会引发全球关注和介入。如果中国武力攻台，无疑将被许多国家视作对国际秩序的巨大冲击。大多数国家奉行的一贯立场是希望台海维持和平现状。一旦这种现状被中国以武力打破，势必招致外交上的强烈谴责和制裁行动。首先是经济制裁的风险。参考2022年俄罗斯出兵乌克兰的后果，西方国家迅速联合对俄实施了严厉制裁，将其踢出国际金融体系，冻结海外资产，经济往来大幅减少。中国虽然经济体量远超俄罗斯，与全球贸易投资联系更深，但如果在台海挑起战争，也很可能面临类似的围堵。美国和欧洲盟国可能冻结中国在海外的巨额资产，切断对华出口关键技术和设备，
许多跨国公司也会考虑撤出中国市场，以遵守制裁或出于舆论压力。中国赖以发展的高科技和制造业将遭受沉重打击。对于一向重视经济发展的中共政府来说，这是极不愿看到的局面。其次，外交孤立也将接踵而至。尽管很多国家目前在台湾问题上对中国采取模糊或谨慎态度，但那是建立在和平、没有破裂的前提下。如果北京率先使用武力，不仅西方国家，就连平日和中国友好的许多发展中国家也会站到对立面去谴责侵略行为。毕竟今日攻打台湾，改天也可能威胁到别的地区安全，没有哪个国家希望国际关系出现这样的先例。因此，中国可能陷入比1989年天安门事件后更严峻的外交困境，被视为全球麻烦制造者。联合国虽然因为中国的一票否决权难以通过实质决议，但联合国大会的舆论谴责和道义压力仍会给中国造成形象损伤。亚洲周边的国家也将深感不安，纷纷加强对华防范，甚至可能形成更紧密的同盟来遏制中国。原本微妙的地区平衡将被打破，东亚有卷入新冷战的危险。这一切都与中国长期以来倡导的和平发展背道而驰。另外，台海发生战事本身就会重创全球经济和秩序。台湾海峡是东亚至太平洋的航运要道，每年有大量货轮通过，台湾更是半导体芯片的重要生产地。如果战争爆发，全球供应链将遭遇严重冲击，许多国家的制造业和科技业都会受到波及。这些国家势必将经济损失的账算在中国头上，进一步加大对中国的反感和施压力度。总而言之，中国若贸然对台湾动武，迎接它的将不仅是台军和美军的反击，还有来自全世界的谴责与惩罚。从经济制裁到外交孤立，再到全球舆论的压力，都可能让中国付出沉重代价。北京若想实现大国崛起的愿景，就必须顾及国际社会的反应，不可能不计后果地发动一场使自己陷入四面楚歌的战争。这层顾虑无疑也是过去70年中国迟迟未对台开战的重要原因之一。当然，除了外因，来自中国自身内部的掣肘和考量，同样深刻地影响着决策者的选择。除了外部环境，中华人民共和国内部的现实情况也深刻影响着对台动武的决策。首先是经济发展和民生考量。过去几十年，中国大陆把经济建设摆在首位，老百姓生活水平不断提高。这样的成果建立在和平稳定的环境下，一旦发生大战，不仅财政要倾斜巨额资金用于军费，国内投资、就业、物价等也都会受到冲击。战争意味着人员伤亡和财产损毁，许多家庭可能失去亲人，失去生计，社会稳定将面临考验。中共当局一向以经济增长和国家富强来证明自身执政合法性，贸然发动一场消耗巨大的战争，万一战况不顺，很可能动摇公众对政府的信心。相比之下，保持和平发展的势头更有利于巩固内部人心。其次是政治稳定和政权安全。虽然统一台湾在中共官方话语中是一个神圣目标，但中南海领导人必须冷静权衡实现这个目标的时机和方式。对于任何一个执政者而言，发动战争都是一把双刃剑，胜了可以青史留名，败了则可能遗臭万年，甚至丢掉政权。近代史上，阿根廷军政府因为马岛战争失利垮台的例子仍历历在目，中共决策层当然不愿步其后尘。如果对台动武失败或陷入僵局，不仅统一无望，反而可能引发国内对领导层的质疑和权力斗争，这是他们绝不敢轻易冒险的风险。再次，中国军队的实际作战经验和能力也是考虑因素之一。解放军虽然装备先进，但自1979年对越冲突以来就没有进行过大规模实战。数十年和平环境下成长的一代官兵缺乏战争洗礼，训练演习代替不了真刀真枪的考验。北京高层不会不清楚这一点。在能否打赢台湾这一仗的问题上，解放军自己恐怕也没有100%的把握。政治上豪言壮语容易，真到付诸行动时，理智会让人冷静3分。古语云慎战，正是这个道理。北京更倾向于继续等待和准备，逐步提高胜算，不是贸然出手。还有争取台湾民心的问题。北京如果最终希望统一台湾，
最好是以相对和平的方式实现，这样对两岸未来融合才有利。因此，中共长期以来对台湾采取软硬两手的策略，一方面释放经济利益和交流善意，强调同胞情谊，另一方面又通过军事恫吓和外交封锁向台湾施压。然而近年来，台湾民意倾向于保持现状，甚至推动自主的比例上升。每当大陆强硬施压，台湾民众的感情绪也随之升高。北京也意识到，武力行动在短期内只会让台湾更加离心，在内部统一战线策略没有取得理想成效之前，操之过急动武反而可能永久断送和平统一的可能性。因此，北京更倾向于维持现状，通过时间来改变人心向背的态势。习近平等现任领导人也多次强调，台湾问题不应无限期拖延，但同时并未设定明确的最后期限，只是将统一视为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进程的一部分。这种既坚决又灵活的态度，本身也体现了战略耐心的运用，等待更好的机会出现。这样的耐心与定力，正是理解北京行为的关键。事实上，就连那位美国专家也看出了其中奥妙，并用一句话道出了真相。现在就让我们回到开头提出的那个谜团，以及那位美国专家的一句话。这个人名叫黎安友，是美国哥伦比亚大学的政治学教授，在中国研究领域耕耘数十年，被誉为资深的中国通。在一次有关台海问题的讨论中，有人问，既然中国军力日益强大，为何还迟迟不对台湾动武？黎安友听后，只用简单的一句话就给出了他的答案。他说，中国之所以迟迟不武统台湾，正是因为中国在台湾问题上有足够的耐心、韧性和决心。一句话点破天机，全场刹那安静下来，似乎每个人都在细细品味这番话的分量。耐心、韧性、决心，这6个字听起来简单，背后却折射出北京在台湾问题上的大战略。黎安友的意思是，中国并非打不下台湾，也并非畏惧美国到不敢动手，而是在有意选择一种长期博弈的方式，来追求最有利的统一时机。换言之，这不是一个战术问题，而是一个战略问题。北京相信时间在自己这边，他们有足够的毅力和耐心拖下去，直到等出一个水到渠成的局面才采取行动。正所谓以不变应万变，保持既定方针不轻举妄动，任凭外部环境如何变化，只要中国自身实力不断增强，终有一日可以不战而胜。从当前趋势看，黎安友的判断并非没有根据。几十年来，中国综合国力的提升有目共睹，经济总量已居世界第2，军费开支和技术水平节节攀升。相反，美国和西方社会却面临内部分裂和疲态。一些新兴国家在国际事务中也更加倾向与中国合作，国际格局正朝着对中国相对有利的方向演变。中国领导层深知这一点，因此更加舍得花时间来等待。时间越长，对中国越有利，这正是黎安友话中之意。设想若干年后，中国的军力足以让美国也不敢轻启战端，或全球有更多国家接受两岸统一既成事实，那么北京自然可以以更小的代价实现目标。耐心本身就成了北京手中极为重要的一张牌。黎安友的这句点拨之语，让我们重新审视台海局势的动态。原来，相较于一时的意气用事，北京选择了10年磨一剑的长期谋划。这既有对自身实力增长的信心，也有对复杂风险的清醒认识。对于台湾和支持台湾的国家来说，这番话同样是一种提醒。北京并非因为胆怯而不动作，而是在下一盘漫长的棋。只有充分认识到这一点，才能对此制定有效的应对策略。综上所述，70年来中国大陆迟迟未对台湾诉诸武力，并非出于一时的巧合，而是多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从早年的力量不足、美国介入，到后来的军事风险评估、国际压力考虑，以及中国内部对稳定发展的追求，无不在影响着决策者的判断。最重要的是，北京选择了一条长期经营的道路，用耐心换取未来更大的胜算。正如那位美国专家所言，中国在台湾问题上展现出的耐心、韧性和决心，使其宁可按兵不动，也要等待一个理想的时机。
这既是一种战略考量，也是一种自信与定力的体现。对于台海两岸和整个国际社会而言，这意味着短期内全面战争爆发的概率或许不高，但也并不意味着危险已消除。相反，这场围绕台湾的博弈只是在以另一种形式进行着，明枪易躲，暗战难防。北京的算盘是等待更有利的环境，而台湾和支持台湾的国家则需要在这段时间里巩固自身，防范风险。双方都在与时间赛跑，70年的僵持尚且未分胜负，未来局势将何去何从？没有人能够给出确切答案，但可以肯定的是，台海的命运绝非一朝一夕就能决定。在可以预见的将来，这场没有硝烟的较量仍将持续，而我们唯有以冷静与智慧旁观、思考，才能在风云变幻中看清其中的脉络。在历史的长河中，70年或许只是弹指一挥间，对于正在博弈的双方而言，却是关乎兴衰存亡的漫长考验。时间终将给出答案，只是我们必须拭目以待。